睡一个晚上就上学了。好，好，晨晨要上学了。我不要。然后奶奶要起床了。好，那你再睡一下，好不好？嗯，再睡一下，再睡，我睡睡，要婆婆啊，婆婆来找你了。婆婆和奶奶要喝光光哦，哈。好啦，那我们起床吃饭啦。好，吃吃吃吃，换衣服，上学吧。不要，我不要。哈，你不上学哦？可是要上学了，赶快赶快赶快说。我不喜欢这件红字。红字吗？嗯。好啦，今天红字。每天都红字。只有今天红字。妈妈。